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何佩玲，欢迎收看《地球证词》。今天播映的纪录片是《大自然奇观——格陵兰冰穴》。格陵兰冰原是大自然最敏感的温度计。拍摄团队深入冰原里的冰穴，探索冰融的真相和冰河加速移动的原因。今天很高兴邀请到气象达人彭启明博士来到现场。彭博士您好。佩玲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在这集的纪录片主要就是谈到格陵兰。一谈到格陵兰，我们就会想到哇，那个很壮阔的这个冰山的这个景致。那可是因为地球暖化的原因，融冰其实是年年在增加的，对于当地的居民的影响是相当的大。那知道这个彭博士，你曾经去格陵兰旁边的这个冰岛，也是同属于这个极地的国家。那今天就想请教一下彭博士，您亲自到那里去看的一些感受。那首先听说这个冰岛跟格陵兰，他们两个人的这个命名其实是有一段有趣的故事在背后，是不是先跟我们谈谈？对，研究就是它的历史，其实真的很有趣。在台湾来说的话，我们都看过一个小时候的卡通，北海小英雄，是，你有看那个这样？有，那个其实是那个叫 Viking 维京人。那维京人呢，其实在过去海权时代的时候呢，大概在离现在在700-800年以前，海权时代的时候，其实他们很强的。他们呢，当时都这个在整个大西洋都是他们。整个全世界很多地方都是他们征略的地方，所以他们第一开始就是发现了这个岛，很棒。其实 Iceland 里面呢，这个冰就一点点，没有很多，所以跟名字是无关的。所以我很讽刺，我当时飞机落地的时候一看，我就觉得至少要有冰嘛，至少白白的嘛，没有，全部是绿绿的，看不到冰，看到冰还要开车开好久才能去看到冰。是，所以 Iceland 其实他们在最早原始的时候，他其实是故意告诉你说这是很冷的。当然后来呢，他们也有发现一个更多冰的地方叫 Greenland， 所以他就骗那些苏格兰人、英国人，就说后面有一个叫 Greenland 人去那个地方，所以去 Greenland 的格陵兰的人呢，因为太冷了，那个地方在北极圈的里面它整片都是冰，所以基本上在格陵兰有很多这种没有办法生存的民族，就几乎是在那个地方瓦解掉。可是格陵兰那个 Iceland 的冰岛都一直有人在这个地方，所以其实Greenland 其实才应该叫 Iceland。就是格陵兰，它其实不叫绿岛，它其实根本应该叫 Iceland。那 Iceland 的冰岛其实它应该叫 Greenland， 因为它的绿比较多。是，所以基本上这个命名就是一个诱敌的过程。诱敌的过程，那个时代是一个诱敌的过程，不要让人家来这个地方。好有心机哦。是，那当我们在影片看到这个格陵兰，真的是因为地球暖化之后，冰川的这个融冰越来越多了，那这些融下来的这些冰就飘到他们的港口去，让当地的居民都没有办法去出海去捕鱼，或者是等于是整个港口就瘫痪了。那彭博士你自己也是属于在夏天的时候去这个 Iceland。当地有发生这样子的状况吗？冰岛它是北边是接近北纬66度，就是所谓的北极圈里面。它其实，在夏天的时候，北极的冰大量会融掉，所以它其实北边真的可以看得到到处的这个小块小块的白白的冰在那个地方。北极圈的冰是一个海冰。海冰就是说它的这个冰是浮在海水上面的。那格陵兰呢，其实有大部分的这个土地是在北极圈里面，它是一个陆地上面的冰，所以它基本上只要夏天的时候，它特别是说暖化如果特别厉害的时候，它那个冰融就几乎是特别的多。所以这个其实大概就全世界大概就是只有在这个格陵兰会看得非常的清楚。冰岛比较没有，或者是说在靠近这个北极圈的国家，像这个俄罗斯或者是加拿大，其实它或是说例如说这个阿拉斯加，其实都可以看得到这样的一个情况，就是说冰融冰的太多，你会讲说那不是没有冰吗？错了，因为它其实那个地方冰本来就很多，它反而会让夏天的时候那个地方没有办法去捕鱼，冬天的时候反而是没有冰的来说的话，它就会解回去那个地方，所以比较不一样。那如果是这样子的来讲，他们的港口不会受影响。那在冰岛实际发生这个地球暖化，对于当地的影响是什么呢？冰岛之所以上面有冰原，不是因为那个地方它靠近北极，因为比它纬度高的地方也有。因为那个地方呢，其实它是一个大西洋里面一个板块的交界面，它当中是有火山喷发的，所以越喷越高，越喷越高。那它的高的地方呢，也有2-3千公尺这么高，所以它上面呢，当然就会有雪。那雪就一直不断的积，就越来越高，越来越高，越来越高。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地壳的一个变动所影响的。那所以基本上你去想到，如果说这个冰全部融掉的话，它其实它就会
火山那个口就没有东西压住了，就会容易爆。所以你觉得你读那个冰岛的历史，如果暖化的历史，完蛋了，这个国家完蛋了。因为它以后整个国家就没有了。可是后来去冰岛去参观的时候，就发现说，大家好期待全球暖化啊？怎么说？因为他们那个地方没有夏天啊，很冷啊，没有夏天。自从有了暖化之后，他们就有机会看到夏天。有机会可以穿个这个游泳裤啊。去日光浴啊，去欣赏这个东西。然后他的农夫也也暖化也不错啊，因为原来那个地方多冷啊，冬天那么长的时间，我们这冬天只有几个月，那个基本上一年大概2、3个月是属于稍微的夏天，就等于我们的秋天这样的感觉，那多好啊！那个现在那个草可以长长的时间多了好几个月，他们的养的羊、养的牛、养的马又肥又壮。所以那个其实好棒哦，好棒的一个，他们都很期待全球暖化哎。这真的跟我们想象的差很多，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就完全不一样。然后你去问他们的生态学家，他们在研究什么？因为冰岛它是一个火山喷发的，当然没有什么原生物种只有大概3、4种而已。现在好多的动物植物都在冰岛，所以他们其实开始研究这个很多的动植物外来的动植物在冰岛里面的一个改变会怎么样？所以就变成说他们可以研究的东西很多啊。所以基本上你会发现说一个暖化之后是一个出现一个欣欣向荣的情况，大家很期待。你问他你会不会担心？感觉上有点担心，可是又怎么样？所以这个其实有夏天比较好，有夏天不错，因为他们原来一年就是一季就是冬天，就是要穿厚厚的衣服。所以这个其实很难想象说那个地方的大家对于暖化的教育的态度，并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的恐怖，那么的迫切的感觉。是，这其实真的是对于我们来讲是不到亲自到那块土地上是比较不容易了解的。那如果说是就暖化来讲哦，可能对当地的居民来说能够有夏天了，可是对全球来讲可就未必是件好事。那是不是可以请教授谈谈，如果说是格陵兰上面的冰都消失了，对我们这个全球的影响是什么呢？因为这个如果说是北极的海冰如果全部融掉。我们小学生都有教阿基米德定律，其实海平面是不会上升的。但是格陵兰或是说靠近北极的有一些陆地上的国家，它在陆地上它的冰原如果融掉的话，它会流到海水里面，海平面就会上升的。所以目前来说的话，去算全球暖化如果上升6到7公尺的话，大概就是格陵兰这块冰全部融掉的情况。格陵兰的冰若全部融掉，全世界的海平面会上升6到7公尺左右一个幅度。不过现在很多的科学家去算这个的时候，发现说格陵兰的冰其实没有融的那么多啦，它冬天还是会结回去，它其实是一个有机体，有时候会结，有时候会融。只不过现在是麻烦是它夏天会随着北极，因为北极的海冰在去年夏天的时候创下有史以来最少的一个记录，像100个台湾那么的大。它平常结回去的时候，冬天结回去的话，大概300、400个台湾那么大，可是夏天会全部融掉，剩下1/3，所以它其实也连带的在那个区域也有一些影响。所以它其实在去年的时候，这个格陵兰的这个冰表面的那个一层新的冰已经都全部融掉，都是稍微比较旧的几年的冰在那个地方。所以它其实如果我们现在看全世界的指标来说的话，唯一最不确定、最麻烦的就是格陵兰的冰，因为格陵兰的冰它上面是一个冰，下面也是有水的。那你要研究这个冰里面的结构，你要横跨好几百公尺的冰看下面地下水，这不是那么好，困难的，很困难做的研究。所以为什么很多的科学家还在冰岛去做研究？所以现在来说的话，冰岛到底我们现在大家知道说它完全融化会有这个结果，可是目前现实来说的话，它看起来还不会融化那么的快。但是如果万一地球失控的话，它全部融光的话，万一啦，我觉得也不排除有这个几率，但是几率应该不高。它的这个会让我们海平面会上升6公尺，那这是很可怕的一件事情。是，那就像博士刚刚说的，这个冰原里头，它其实有部分是冰，那有的部分它可能是一些裂缝，或者是有一些这个冰屑在里头。那影片其实里头就在谈这个问题。那我们其实对于冰原有一些初步的了解，可是对于冰河运动的原理，我们是很陌生的。那是不是可以请教授来跟我们说明？其实那个很好玩哦，它上游是在山上，山上会一直不断的下雪，因为比较冷会下雪。那雪呢有重量就会压迫那个冰也会移动的，冰就会移动，例如说1年会移动个几公尺，
它慢慢每1小时例如说每天移动这个0点几公分这样慢慢的移，可是1年呢就几公尺这么的多。所以今天我们看得到，像我去格陵兰看到那个从山上大概3、4千公尺的这个冰，一直到这个山下。都是他们告诉我说，你现在看到这个冰，可能是几百年以前的这个冰，它被推到这个下面来，所以那个看起来是很壮观，很有历史感，很有历史感。然后你会觉得说啊，很像应该原来是一坨水在那个地方下来，可是它就冻在那个地方，就有点像是你遇到一个土石流，它冲下来之后被时间凝结了，凝结在那个地方不会动，所以你看到那个地方，那是一个很让人难以想象的这种震撼的感觉。是。那在这个影片中，他有提到一个理论哦，说这个冰屑会影响冰河移动的速度。那这样子的这个理论基础是怎么来的呢？这个我其实并没有实际上走到这个冰穴里面，因为走到这个冰穴呢，它是危险的。但是我跟各位讲，因为我们当我们去那个冰原上面的时候，我有2个很深的景象，就是说因为。去那个冰原，大家都骑那个摩托车，电动摩托车。他们大概都有一个线路，可是你会发现说，为什么他走这个线路？因为旁边呢有裂缝，有裂缝在那个地方，那裂缝呢，我往下一看。哇，好深哦，大概有几10公尺，万一我掉下去，我大概就死掉了，我觉得。真的。那后来就问他们是什么，他就告诉我说，当这个冰在移动的时候，它不是那么顺的这样移动，所以它在冰在移的时候呢，它慢慢就开始挤压，所以有一些裂缝就开始会出来。那有时候呢，因为遇到夏天的时候，冰上面的冰会被融掉，所以有些水呢就会离到那个地方，所以基本上那个水呢慢慢就会侵蚀掉那个里面的冰，所以在这个冰的里面呢。其实会有一个像山洞那样的东西，就会爬出来，你很难想象有那个景象。所以这次这个影片呢，在格陵兰里面，他就特别找到，因为格陵兰的冰特别大，一大块的冰，所以这个冰穴呢，其实我认为它其实有点像是地下水的水道、水路一样，就我们很难想象，就已经是一种新形态的这种地下水，它的地上是冰，我们是一般的这个泥土所引发的。那这个呢，其实会引发这个全球暖化的速度会加剧，因为如果暖化越多的话，它那个穴呢。洞可能就越来越大，就是它其实现在有发现，就是说有时候格陵兰的冰哦，莫名其妙会一个坍塌，就像一个那个洞一样，什么的，砰就趴下去了一块，就竟然是原来是一块冰，下面是一个河流出来了，所以这个是最害怕的地方。所以当这个冰穴如果越多越明显的时候，对暖化的影响可能很难想象。所以现在最大的麻烦就是说，你要了解这个量有多少，它会不会对我们造成一些影响？这个是现在有一些科学家在格陵兰做到的研究。那冰岛呢，目前来说的话，因为它的面积是相对跟格陵兰相比是比较小的。格陵兰如果全部融掉，大概是6、7公尺这么多。那冰岛的冰如果全部融掉，才1公分。是，所以其实这个冰穴的这个形成，是对于冰山的这些运动提供了很多不确定的这些变数呢。就是未来的预测，它的预测是会更加困难，更加的困难。说到底我融，因为我们大多是用卫星去看那么大面积的东西，可是你就是不知道说它某一个地方一小块，它里面已经蛀空了，你不知道，因为它的面积，冰岛的那个格陵兰的面积是很大的。其实现在冰穴它会如何的影响这些冰山的溶解，我们都还不知道。可是对于冰层哦，它会加速这个冰河的融化，其实是已经普遍的一些认知。那尤其像是它的这个黑黑的这个颜色，又会加速去吸光，减少了这个冰层对阳光的反射。那是不是可以请教授来给我们介绍一下冰层？冰上面哦，冰不是白白的都是冰，它其实上面有很多的东西在上面。像我在冰岛上面看到的这个冰。它是像大理石纹路的哦，这样子很漂亮的呢。就觉得说，这个是冰吗？然后为什么？那我第一开始的想是，它因为原来是冰，一直慢慢被压往地底下滑嘛。那滑的当中旁边是土，所以它应该会跟土地有一些混合在一起，所以那个冰像大理石的纹路一样，很奇怪的那种颜色，不是纯白的透明的，完全不是。那我当时想大概就是摩擦吧。可是后来才发现说，冰岛。
它是有火山喷发的，所以它那可能火山灰吗？火山灰喷出来之后，然后就这样夹上去，然后下一次又有冰又在上面不断的夹，像三明治一样，所以你来看有纹路的，有纹路的，所以其实这个它当然不是只有火山灰，任何的全世界的污染物，任何的这种所谓的污染飘送，随着大气的传送，都会落在上这个地方。那这个地方如果因为它纯的冰是白色的，它会反射。如果当这个污染物或是火山灰越多的话，它会变黑色的，有颜色的，它就会吸收这个阳光，它就会融的会更厉害。所以对于这个冰的上面的一些残留的这个物质，其实对我们影响，老实说，这个是很多科学家现在在探讨的问题。它就是我们对于冰的溶解速度，对大气上升温度都知道，可是大气上升几度，冰会融多少，这个不知道，这个还要很多的这个验证调查。是在影片中，我们看到这个摄影团队他进入到格陵兰的冰原上头去做采访的时候，真的是非常的辛苦，而且到处都充满着危机。那知道博士曾经也带着这个大爱台的摄影团队远赴冰岛的冰原做拍摄，那是不是跟我们可以分享一下当时的一些惊险的或者是比较困难的一些经验？我那时候呢，我觉得我要去格陵兰，那就要去爬山，所以其实我也是买了登山鞋，也是买那个登山鞋。可是登山鞋还是登山的，没有登冰这件事情，没有听过，在台湾没有听过，完全不一样，没有完全不一样。所以当我呢，就是那个他们要带我去这个冰岛就是上面去做实验的时候，那我就穿着，因为我们原来是人家向导带我们去坐他们车子去，没有回事。可是这时候是科学家带我们去，那就要自己走路的，跟科学家一样的精神。那我就给科学家看看，我这个鞋子可不可以？他一看就是跟我摇头，然后他说，就是说这个没有办法防滑，因为你在冰上，冰是没有，基本上是很滑的，冰上面是很滑的，特别是冰如果那天有太阳又有点融化，基本上就是会滑掉的。所以他看到我那个鞋子就告诉我不行，跟我摇头。那他后来说，没关系，我有带一双雨鞋。雨鞋？对，他给我一双雨鞋。底不是差不多吗？他们雨鞋的那个做法可能比较不一样，但是也是很滑啦。所以我就穿上他的那个雨鞋去他们走。那我们大爱台的同事呢，有一位女同事，她也是买台湾的这种登山鞋，比我好一点点，比我贵一点点，结果开口笑了。因为你知道，这才新买的吗？新买的就也开口笑了，因为什么？因为台湾的那个是适合在温带登山的，你没有在寒带登山过，所以那个胶一下就裂掉了，马上就开口笑了。那我当时在走的时候就觉得，就这样走嘛，这样拿一个那个我们的摄影的脚架，这样一直慢慢这样走就是好了。可是走你会觉得说很难走。然后就觉得快到没，那老外就一直骗我说快到了，快到了。结果你很难想象哦，差不多离一个冰差不多1公里远的那个地方，1公里几乎是很远的地方，你要走那么卷，而且这当中呢还有一些这种裂缝在那个地方，还有水，你要跨越这个水。我印象很深刻是说我在冰上走一走，去踩到一个窟窿，因为你不知道啊，整个脚整个陷下去。好恐怖哦！陷下去，然后我那里面全部是冰的水，在我的这个腿上，就袜子整个都湿了。后来赶快起来弄，然后那时候我就一直在慢慢走，还是要走啊，因为你不可能那样，我会回去我也回不去。然后后来呢，那我感觉起来我的脚快冻坏了，我回去要不要截肢啊？好令人担心啊！真的很令人担心，很难想象，因为那个真的很冷，因为它全部都是冰。所以当我后来走到那个地方的时候，其实那个就有一点。我觉得跟大家分享就是一个天地壮阔，这种苍茫的那种感觉。那你会发现说，全世界的关心的地方就是在这个冰，因为后来的科学家都告诉我说，去年是高度是多高，今年就降到多低，差了大概7公尺这么的多。同一个时间，全球暖化的问题，只是说他们现在来说的话，他们大概有几公里的这个量可以让你去慢慢融，可是事实上它的融的速度是真的很快。是，那其实就我们台湾大部分去研究这个地球暖化的议题我们应该都是在实验室里面，或者是在自己的这个研究室里。那当您亲自去踏上这个土地的时候，您比较就实验室的研究，实地走到当地的这个研究的感受又是什么呢？因为我们去看的这个冰原，有去看实际上看到冰，那当然很令人震撼。那比较特别的是说，我们去访问冰岛的各行各业，他对于暖化的态度。我觉得，当然一开始我说，冰岛很多的那种很冷的寒带的国家，它其实对他们来说，他们很期待是暖化，很期待暖化的。
就是说它有太多的诱因在那个地方了，没有什么不好，它不用那么冷，它的收入会更高。可是呢，当他们很热情的时候，把我招待去他们家参观的时候，我看到他们家的一个影像，例如说是他奶奶那个时代画的，离现在大概60、70年，那个冰是很多很多的，现在全部变成绿色的。所以他们那些当然他们一些农夫，他们可能没有知道全球暖化，但是没有了解那么多，所以他们其实也有露出一点点的忧心。他说他的下一代，他的小孩子是什么样子，他不知道。是。然后当然我印象很深刻的是一个渔夫，原来呢大多数我们要去访问这个鱼的公司，因为其实在这个靠近这个极圈的地方，那个鱼就是一个资源，所以你去问那个大的鱼的公司，他们觉得不想让我们去采访。可是当我们遇到一个渔夫的时候，他是自己有一条游轮，他是侃侃而谈，他跟我说，他觉得全球暖化之后，他会捕不到鱼，因为大多数高经济作物的鱼，肥的鱼都是要往冷的海水去走，他现在可以开始在冰岛捕到热带的鱼。哇！所以这个热带的鱼相对的，它的经济价值没有那么的高，所以它其实很忧心，对全球暖化很忧心。预估这个在过100多年后，冰岛的冰就会全部融光，那对冰岛这个国家的带来的灭国的危机是很大很大的。是，真的有很多的这个感受，要实际去当地才有办法做最深刻的这个田野调查。那最后想请教教授，就是您自己本身的这个气象方面的专业，以及你亲自到过极地的经验，再重新回来再看这个影片，你觉得我们在身为台湾的我们可以有怎么样的思考？对台湾而言呢，这种讲到暖化，就想到说北极熊没有家会死掉。其实我是觉得是说没有那么简单，没有那么简单，因为在这种所谓极地的国家里面，它其实是暖化是一个很复杂的作用的一个东西。全球暖化它是一个不确定性的科学，不是一个马上有答案的科学，它是一个要有风险管理的意识在这个里面。例如说，我现在知道这个，我现在做些什么事情，它会有什么样的一个结果。可是我们现在在台湾，我们似乎大多数人会有一个 yes or no 的方式，是或不是，0或1的方式来看待这个问题。那看待之后，有些人很相信，有些人还是不相信，还是不做这种事情。但是我是觉得说，我们应该更深入的去探讨、了解说它的不确定性，因为它融化之后，其实有很多研发的连锁反应会产生。我们该怎么去看？我们不应该，我们也用不着说每个人都要很紧张的去做什么事情，但是也不能不顾。所以在这个时候呢，就要有一个很好的，这种面对变动中的地球一个很好的意识，重新再教育，而不是说去恐吓大家说暖化了，北极熊它不见了，你会怎么样？我们必须重新思考我们人跟地球的关系。是，那今天非常感谢博士来跟我们分享。真的从我们这个影片，还有从博士的分享中，我们可以知道，地球暖化它是一个正在形成的一个过程，它充满了许多的不确定性。就像格陵兰的居民一样，我们也必须要共同的思考，认真的面对，一起来为我们的未来找到一个出路。感恩博士，感恩。也感谢各位观众朋友的收看，希望下次同一时间继续收看《地球证词》，感恩。